人生有真侪代志，互人袂按算得。原本我毋是要做作家的，尾仔因为时代变迁，囡仔时我所梦想的煞袂当实现。毋过到即阵翻头倒转去想，嘛心息心息。我细汉就讲话袂清楚，大志高兴起，应该毋是口才热来的卡笑。想袂到即时会伫电台做节目，讲来甲我囡仔时代去学做编辑所受的训练有关系。我出世的庄脚真善食，人类所有的望拢伫土里。饼图找食的毋是简单找到阮尔。人用咧猪头即类的家私斗骹手，涂饼了搁饼，生出个互人活命的食物。有人冰忝去外地找生路，会当规工骹手清气淡淡的日子，哪像天堂。乌上节就是安尼才去做编辑的。伊毋是阮庄里的人，毋过庄脚就是庄脚。去到倒位都共款散甲互人着惊。伊是阮阿爸做兵的朋友，退伍了后，阁有咧相找。我读国校要升4年的休大，伊穿甲真新丝款，讲即阵毋是乌翔，伊叫做李健，这是伊的编辑名。伊头摆正式举麦克做编辑，就是日本片李健八片段，萨多米核电店，毋则互即个名纪念。迄阵，阿爸拜托伊带我去都市学师仔做编辑。阿爸伊一世人歹命定做人的大囝，爱留伫田里做屠牛。毋过我即个后生真敖读册，真乖巧，做事伤拍算。乌上节真正甲我考试，考啥物哦？当然是考台语。这甲我即时阵选择用台语写作应该有关系才对。听讲古早的电影是有影无声的，就爱有人解说剧情互观众听，这就是编辑的起头。尾仔有真侪西洋片、日本片，虽讲有写，嘛有汉字的subtitle，毋过字无看无的观众，要是着爱有人用台语翻译出来，编辑煞搁愈重要。乌上节写几纸汉字，叫我用台语讲出意思。爱讲互阮姨甲阿公阿嬷听有，因拢简单听有台语名。我着爱甲即款的代志成功真足，过来才有法度讲过口的甲编辑发生啥物代志。沙多米先的，也就是李健先的，是伫二林街一间戏园做编辑。古早话的戏园，即阵叫做戏院。简单二林街都有3间。通知影台湾人兴看戏的个性。一间戏园上少嘛爱有4个人，一个伫机房放影片，一个是共款伫机房的编辑，另外一个伫戏园外口的窗仔内卖戏票，上尾一个就是过口的。过口的伫人客买入场时就爱看票，囡仔若无大人带就爱买半票。学生甲阿兵哥若无穿制服，就爱看证件，才会使买犹太票。过口的拢会搁兼顾铁马。迄阵还无人驶车去看电影，连骑乌多摆的都真罕得。戏园边拢有搭一排棚仔，互铁马骑，较袂难雨曝日。铁马架遐的时，5个人会加3连单，你一张搭伫铁马的手环顶。一张互骑的人保管，爱摕迄张单才会当领铁马。最后一张就留咧做凭据，安尼才知影今仔日拢总寄几台，有几台铁马无人领转去。本地有一个阿伯专门伫寄车的，尾仔伤老破病，就无搁请人。放映师甲编辑是专门技术的，拢是查甫的，卖票是监管钱的。工课辛苦，毋过责任重，拢是头家的人伫还。过口爱甲人客直接，就查某囡仔较有耐性，工钱嘛免遐悬。阿兰自17岁起，就伫遮过口，目一个年嘛3年啊。工课上爱甲人客面对面，真侪人捌，伫地方应该算是出名人。
我头摆看到阿兰是伫学校集体去看东京世运会影片，每1,000个学生入去戏园，一个1箍。伊伫门喙算人头，舞甲规身躯汗，毋过伊面的还是笑容，敢若真欢喜学生去看即支电影片的款。李建生咧带我去的头一工，阿兰看到我学老讲，李建生咧看会上目的，定着是真优秀的师仔。便是着爱电影开始放，才有工课。我就伫戏园门喙甲阿兰斗过口，互伊去处理寄去买的代志。庄脚戏园无时行清场，随时会当入场看煞后场。上尾场做一半了后，就开戏园的小门，互无买票的会当入去看。民间所讲的扣戏买，就是即款情形。阿兰寄去买的工课处理了，佮专工伫戏园头前买一罐鸟奶仔糖互我，答谢我斗骹手。看伊枵娇的笑容，连才10岁囡仔的我都去好煞着。迄暗，李健师傅专工请我去369食堂食饭，阿兰是陪宾。食堂就是即阵讲的餐厅，369是空榜名。迄阵有电话的还真少，地方电话拢才3码名。369的意思就是二林局的369番。安尼人若要敲电话叫菜，就免阁查电话几番啊。遮爱阁解说一下，戏园是下晡1点一场，3点第2场。头场无便是，是互看有义务的人客家己观赏。第2场甲暗时7点、9点的则拢有便是。下晡的5点到6点半算休困时间，阮则有闲通去食堂食暗。迄是我头摆去餐厅食饭，阁有枵娇的阿兰小姐甲我夹菜，袂输有看到我的辨识前途是遐尼光明。我的功课是伫机房见识，听师傅教一支外国片，用台语讲出伊伫做啥。连戏内底人物讲的话嘛爱用台语学演员的口气讲出来，叫查某声、老人声甲囡仔声。外国人的名奇奇怪怪，阁落落长，嘛改做台湾式的，亲像阿雄啊、阿辉啊即款的。阮师傅上接应的查某囡仔名就是阿兰。我咧想讲，伊敢是甲阿兰咧恋爱？暗时，我带师傅因兜，伊有娶某啊。师傅娘真水，嘛对我真好。有人讲，学师仔爱甲头家娘洗内裤，阮师傅娘颠倒咧替我洗衫仔裤。师傅嘛甲因某感情真好，哪会阁甲阿兰行？我愈想愈火，大人的世界遐尼复杂，我先想都想袂晓。我头摆摕麦克讲话是伫一支叫做《桃太郎》的日本片《某某塔路》，主角是囡仔。师傅前一工叫我甲伊的台词记好好，第2工第2场，囡仔讲话就互我做替写演员。毋知安怎，我袂真紧张，大概天生打头就真知。师傅讲我后边是想拍算人才，应该做演员较有利顺。头摆我讲了，阿兰专工买一罐冷热汽水请我，表示庆祝。淘汰拢了后，我无机会阁做主角的辨识。毋过有一项是我专门包的工课。戏园搬电影的时，定定有人来戏园要找人。即马是用拍字幕的，迄阵全毋捌字的，着爱辨识用讲的。亲像某某人外找。有时较要紧的，亲像阿国啊、恁某生啊，紧转去做老爸；也是开百货店的阿生，恁遐有人客要买物件，恁某毋知介绍，红牛过印一个偌济，即款的拢我咧讲。即款服务有咧甲人收钱，讲一届1箍，免交互戏园头家。师傅就甲迄互我做所费，差不多一工有2-3箍元。真好康。早起时无啥代志，师傅定定会爱去钓鱼，留我踮厝里写学校规定的作业。
伊讲册若读无好，袂使做编辑。有一日马到，师傅娘买菜转来，雄雄问我阿兰的代志，佮问我感觉伊做人啥款。我起烦恼，虽讲我毋是真了解大人的代志，毋过加减嘛知影有诶代志袂使凊彩讲，倒点点。师傅娘也无勉强我讲，入去灶骹炒菜。我心内感觉对伊真歹势，这也是无法度诶代志。师傅拢差不多2点半过，才会来戏园。我就先来甲阿兰斗骹手，阮两个配合愈来愈熟手。伊若咧无闲别项工课，我就自动替伊顾口。有时啊，头家来问讲阿兰去佗，我会找一个理由暗藏。迄天毋知安怎，我顾规步，阿兰煞拢无看人影。一直到第2场要开始啊，才看到阿兰伊目眶红红撞来，师傅嘛无意无意对伊尻川后落送行来。我家己的票根交互阿兰，就对师傅入去机房。电影开始放新闻片甲建本片的时，师傅讲伊人无啥爽快，叫我替伊讲。迄支片我无熟，师傅讲无要紧，怀疑是笑亏片，照我的感觉讲就好。我要是毋敢，拄好头家入来，师傅就家己讲，甲笑亏片讲甲真无精神。我看到头家面色臭臭。迄暗，我转去师傅因兜，看伊甲师傅娘冤家。当时啊，是师傅娘去到戏园的头家，讲阿兰袂见笑，甲阮师傅有暧昧关系。头家才会专工叫因两个去问。师傅讲，伊根本甲阿兰也无安怎，是师傅娘搞交疑，害阿兰目着歹名声。以后伫过年要怎样做人？师傅娘干打口，无应甲一句话。还转工，就转去伊爸母厝啊。共迄天，阿兰嘛无来戏园顾口。头家讲，伊是头路啊，互我5箍，叫我先代班，明仔载才搁找一个顾口的。我趁这5箍银，并无介欢喜，头壳内规个晡拢咧烦恼阿兰小姐。过1礼拜，师傅去带因某转来，讲我要去南部的一间戏园上班，无法度带我去，叫我转去好好啊读册。讲便是即款行业紧早晚的无时行，亲像我遮巧的囡仔，将来一定有出头。了后，我捌搁去迄间戏园看电影，顾口的换一个小姐毋捌我，卖票的还会记得我，讲免买票。叫顾口的互我入去，便是讲话老人声，我听着真袂惯势。电影看一半，煞插讲有人要找我，当时啊是阿兰，伊讲有捌我的看到我入戏园，报伊知的，伊真思念我。阿兰请我去冰果室食冰，甲讲伊咧做车长，甲一个司机订婚啊。搁3个月就要嫁啊！我一直想要问伊，敢真正有甲阮迄个李健师傅恋爱过？毋过想咧煞无想要问，总是亲像车长甲司机、护士甲医生安尼，顾口的甲便是恋爱，嘛是世上的。旧年有一摆，阮阿爸听我电台的节目了后，甲我讲。你敢会记得迄个乌上节啊？伊较早嘛伫电台咧广告呢。